3月22日，陈意涵的儿子小初满月，其本人在微博晒出一组自己与丈夫徐富祥自创的啤酒品牌小初啤酒的照片，并配文道：“自己的啤酒自己画哟。”照片中的啤酒罐上画着陈意涵手绘的一家三口的照片，罐底印着包含陈意涵外号及老公名字的发祥制造。陈意涵还与网友们在评论中互动，有网友问啤酒味道如何，陈意涵还开玩笑道：“喝起来很闷。”还有网友称这是小初的满月酒，陈意涵也回复道：“妈妈感觉过了一辈子。”非凡娱乐实时报道。